这个小伙在楼道里用尽全身力气往上爬，谁知爬了整整35年，爬到发须都变白了，最终也没有爬出去。原来他进入了一个封闭式的无限循环的楼梯，一日三餐全是泡面，同一种口味，同一种酸爽，这一吃就吃了35年，吃到眼神变得呆滞，吃到嘴巴失去味觉，吃到我肚子呱呱叫。而这个空间还有另外一个人，两人虽然年纪一般大，但是外表看起来却很不一样，这是怎么回事呢？35年前，在这个楼道里，一个佛波罗正在追捕两名坏人，眼看着坏人就要在眼前消失，大伟手一哆嗦便开了枪，坏人痛苦地倒在地上，突然上方传来了一声爆炸声，三人顿时有点慌了，急忙一起向楼下跑去，终于来到了1楼，却发现出口大门紧闭，无论怎么用劲儿，门都纹丝不动。大伟一回头发现更诡异的事情，自己明明在1楼，可下面居然还有楼梯，并且墙上居然写着数字9，难道这里的号码贴错了不成？三人朝楼下看去，居然深不见底，接着又朝上面望去，一眼望不到天际，这是什么情况？是男人就下100层吗？大伟让两人待在原地，自己下去查看原因。只见大伟一层层的向下跑去，没一会儿功夫，奇怪的事情发生了，居然又遇到了这两位兄弟。两人看着大伟，瞬间都蒙圈了，我们这是在做梦吗？你咋从上面下来了呢？大伟以为见鬼了，转身又往楼道上面跑。大哥也是吓得不轻，开始疯狂的撞着楼道门。没过一会儿，大伟居然从下面上来了，为了一探究竟，大伟掏出自己的一串钥匙，对着楼梯缝就丢了下去，不料钥匙居然从上面掉了下来，吓得三人一激灵，这下他们是真的出不去了。不过幸运的是，楼道里还有一台售货机，里面装满了水和食物，大哥赶紧拿水给二弟处理伤口，随后大伟也帮他包扎了伤口，一边包扎还一边解释自己不是故意的，刚才就像有一股力量抓住了他的手，促使他无意识地开了一枪，但大哥根本不相信大伟的话。不过最终二弟还是因为流血过多睡着了，现在这种情况也不用争执了，以后咱俩可能就是闺蜜了。就在同时，大伟发现了问题，售货机居然自动更新了食物，吃掉了多少东西它就会自动再更新出来，大伟受不了这样的刺激，精神一度有点崩溃。再看另一边，一家四口开着小轿车在公路上行驶，接着在加油站停了下来，女孩口渴了，继父把手里的果汁递给了女孩，女孩象征性的提了一杯，却没想到女孩因为患有哮喘症，对果汁发生了过敏，呼吸开始上不来气，继父一紧张居然不小心踩坏了哮喘器，情况十分紧急，他们急忙掉头准备赶回家去，突然远处也传来了一声爆炸声，他们来到一处加油站想找人求助，却发现里面空无一人，之后继父不管油门踩得有多深，速度开得有多快，却怎么也看不到马路边际，感觉这条路永远没有尽头。而且更奇怪的是，同一个加油站，同一个牌子不停地出现在马路边。为了搞清楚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，继父停下车向树林跑去，他决定要对这条路一探究竟。妈妈看着女儿快要不行了，一脚油门带着两个孩子继续前行，一路不停地扇着自己，这不是真的，这是梦，快点醒过来。可最终女儿还是离开了人世。就在这时，继父赶了回来，不过他是从马路的另一边出现的，继父和小伟相对一视，瞬间脑子有点蒙圈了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画面再次回到大伟这边，已经35年过去了，墙上被写满了痕迹，大哥已经变成了白胡老人，而大伟却还特别年轻，因为大哥每天除了吃喝唯一的运动就是爬2步，但是大伟可不一样，不断每天跑步上下楼梯，还用瓶子制作了洗澡器，每天特别注意卫生，刷完牙齿刷舌头，就连镜子都是用指甲刀合成，近期还会用指甲刀修理修理发型，生活的非常有规律，包括当时带进来的钱也在不断的更新。我估计着现在的大伟身价已经过10亿了吧。画面再回到公路这边，他们也被整整困了35年，继父和大哥差不多一天到晚除了吃就是睡，生活没有一点节制，到处都是垃圾，唯一的乐趣就是飙车，不过这一飙就是35年。妈妈也疯了很多年，但是小伟却不像他们，而是在野外开始了独居，用复制的衣服搭了一个帐篷，不吃超市里的垃圾食品，每天饿了就煮点仙人掌吃，像大伟一样非常注意卫生，没事的时候就爬爬山锻炼锻炼身体。终于继父扛不下去了，临走之前他告诉小伟千万不要进入警车，小伟听的是一脸蒙圈，不料继父刚走没多久，一辆警车就出现在路上，
出于好奇心，小伟打开了车门，奇怪的一幕发生了，小伟瞬间失忆，他根据车里的指示换了一身行头，而这身行头可以看出正是楼梯里的大伟。故事的最后，大哥驾鹅西去，大伟进入了一所电梯，电梯里遇到一对新婚夫妇，三人刚下电梯又是一声爆炸声，他们三人又被困住了。电影过程有点烟雾缭绕，很多人看完了也有点蒙圈。其实从35年前的小伟到长大当上了富婆了，变成35年后的大伟，也就可以看出一点端倪。有人说是乐观与悲观的对比，有人说是人生旅途的缩写。至于你又看出了什么呢？关注八戒，多一条电影之路。